切刀，风旋轮。好，到了你绑扎带的长度了，因为我们可以设置两次绕线，第一次绕线是你设定好你绕线的一个长度，刚好绑好扎带，后面的余量等一下再启动一下机器，绑好以后再启动一下机器就可以了。我们扎带有点短，如果长一点的话，这个绑扎带就好绑一些。可以扎四下，也可以扎两下。扎四下的话，扎完以后就漂亮一些，因为在机器上没松散掉。也可以取下来再绑也行，只要它不散。拉紧，第四个，从前面穿，从后面穿都可以，方便哪个就穿哪个。好，再启动，启动以后到了尾部，它就会自动切断，切。它是长度任意设定啊。